仲要我哋係一個組合，即係我哋唔係淨係純粹嘅朋友啊嘛，即係我哋仲要一齊工作，係啦。即係去到而家呢個 moment， 其實大家已經超越咗一個朋友嘅關係，已經係家人。係啊，真係啊，係唔應該錫嘅 ，OK？ 成包嘅嘴，唉、哎，你嘴咗咯，有幾咁奇啫？成日都嘴啊！我想在座很多人都是已經跟22年前那個身份不同了，是不是？即有一些可能已經出來社會做事啦，有些已經有自己的家庭啦，有些有自己的小朋友啦，相信大家都經歷過很多事，再次唱這些歌真的很多回味，很多回憶啊，是吧？希望你們來看我們演唱會，可以找回一些你們以前經歷過的一些開心的事。你說我們是你們的青春，其實你們都是我們的青春來的。我一路唱這些歌的時候，我一路真的想回起很多很多故事。多謝你們。Thank you. Thank you.因為冇咗你哋，亦都冇咗我哋。冇咗你哋，我哋會食二萬年真英文字 A B C D E F G。你啲名字叫做 fans 就支持你。係啦，今晚都有好多朋友嚟咗睇啦，好多朋友。係啊，多謝曬你哋啊 ！Thank you， 咁遺憾姐姐啊！明日知道遥远，世间绝有绝，了